小问题，手术后就可以怀孕了。别难过，我不怕疼。我难过的是结婚前几年买套套的钱都白花了，关键带着还不爽。看你的面相应该挺有钱的吧。哎呦，你还会看相？不会，但我就不信这年头长得丑又没钱的人还敢出来相亲。靠，你瘦了，怎么减下去的？昨晚刚洗过澡。好多人都说咱俩是一朵鲜花插在牛粪上，你不觉得自卑吗？自卑你妹啊，瞧你美的，忘了咱俩谁插谁了？